今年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要让台湾持续的走向世界，第二个目标是要寻找兼顾经济跟防疫的台湾模式，第三个目标是我们社会福利政策再升级，第四个目标就是部署优质的人选回应人民的期待。今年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要让台湾持续的走向世界。去年台湾跟美国、日本、欧盟以及欧洲国家都有更紧密的合作交流，台美之间除了 TIFA 复谈，也再度召开了经济繁荣伙伴对话。那么上个月的台日经贸会议也促成了双方更多的合作。那么关于日本食品进口的这个议题，昨天行政院已经宣布新的管制措施。我要再一次的强调，政府一定会用比国际标准更严格的科学检验，具体的来落实边境管制跟各项配套的措施，为国人的食安严格把关，请国人放心。这个决定就如同去年的公投结果，台湾人民向世界表达了台湾愿意接受国际标准，有决心解决困难的贸易问题，影响高标准的国际经贸体系。那么今年的第二个目标是要寻找兼顾经济跟防疫的台湾模式，以对生活影响最小，达到最大防疫效果为目标，来因应不同的疫情阶段，采取最适合的防疫的策略，持续的提升台湾防疫韧性。那么新的一年，我们会继续强化半导体供应链，也会持续发展电动车、5G 等产业，并且推动传统产业升级、智慧生产，因应快速变动的世界经贸趋势。今年的第三个目标是我们社会福利政策再升级，那么我们会扩大照顾人民，经济成长的成果要跟全民共享。今年金工教人员的调薪 4%， 民间业者也陆续响应跟进调薪 2% 到 5%。 我要借这个机会呼吁企业界跟产业界，如果公司营收不错，能够帮员工加薪，让政府和产业界一起来照顾劳工。在这个月底，我们国中小学的班班有冷气政策即将达成，在今年八月，育儿津贴将会再度提高，从3500元提高到5000元。此外，今年度的长照预算超过了600亿，是史上新高。我们会持续的部件增加长照服务据点，从孩子到学童到长辈，政府都会扩大照顾。今年第四个目标就是部署优质的人选回应人民的期待。今年底的九合一大选，不分政党的县市首长都将面临民意的检验，我们要团结所有希望家乡进步、努力为台湾付出、支持国家前进的台湾队友，我们要一起来面对年底的考验。最后，我要请大家务必再接再厉，团结打拼，创造更多的成果，擦亮我们绿色执政、品质保证的招牌，争取更多的民众的认同和支持，一起让国家持续前进。